小朋友，你有参加过运动比赛的经验吗？你觉得怎么样跑步才会变快呢？今天的故事叫做皮皮的森林接力赛。在一个阳光明媚、空气清新的早晨，森林里热闹极了。因为1年1度的森林运动大会即将就要开始啦。树林间飘着五彩旗子，小鸟们在一旁叽叽喳喳地唱着运动会进行曲。所有动物都穿上自己最喜欢的运动服，兴奋地等待比赛时刻的到来。而在参赛队伍中，有一只小兔子特别精神抖擞，它就是今天的主角，小兔子皮皮。皮皮绑着头巾，脸上写满了期待。它跑得快，是森林里有名的小短跑高手。他在原地蹦来跳去，一刻也停不下来。第1章，森林运动会开始。大会主席猫头鹰村长高高地飞到讲台上，清了清喉咙说：“欢迎大家来参加森林运动大会。最有看头的比赛4人赛跑接力赛将在今天下午举行。请各队伍加油，也记得保持友谊与体育精神哦。”皮皮的队伍叫做阳光队，成员包括第1棒皮皮，速度快；第2棒小刺猬珍珍，虽然慢但很稳；第3棒松鼠跳跳，灵活但有点紧张；第4棒狐狸小风强壮，跑步技巧好。另一队则是森林里的强队雷霆队，队长是跑得飞快的长腿鹿快快。这让皮皮心里忍不住有点紧张地说：“我们真的赢得了吗？”狐狸小风拍拍皮皮的肩膀：“比赛吗？重点不是输赢，是大家一起努力的过程。我们会一起跑到最后的。”皮皮深吸一口气，用力点头。第2章，运动会的重头戏。下午的比赛场地热闹到不行，观众席上坐满了动物们。熊先生带着蜂蜜坐着吃零食，小鸟们兴奋地飞来飞去，青蛙们在草地上呱呱呱地当应援团。大会广播响起，请接力赛选手到起跑点集合。皮皮的心蹦蹦地跳，他捏着接力棒，耳朵直立。皮皮，加油哦！珍珍、跳跳、小风一起喊。皮皮笑了，我会的，我会尽全力。第3章，接力赛开始。各就各位，预备，砰！比赛正式开始。皮皮像一阵风一样从起跑线冲出去，耳朵在风中飘呀飘的。阳光照在他的白毛上，闪闪发亮。他超越了几只对手物，但长腿鹿快快也紧紧跟着。皮皮心想，不能让快快追上，再快一点，再快一点。他把全身的力气用在每一步，终于第1棒结束。皮皮把棒子递给珍珍，给你。收到。珍珍虽然跑不快，但每一步都很稳。她小心地抓着接力棒，一步一步前进。可是这时，雷霆队的第2棒是一只敏捷的猕猴，速度非常快，珍珍很快被超过了。哎呀，被追过去了，珍珍心里有点慌。在观众席上，大家开始替阳光队加油，珍珍加油，你一定可以。听到鼓励，珍珍深吸一口气，对，
我不能放弃，我是第2棒，我要把棒子安全交给跳跳。于是他咬紧牙关，继续努力往前跑。第4章，接力棒差点掉了。轮到第3棒，松鼠跳跳。真真快到交接区时，跳跳突然好紧张，爪子在抖。啊！我要接住，接住！真真喊，跳跳，别紧张，看着棒子。但因为跳跳太慌张，差点没接好，接力棒在空中晃了一下。全场倒吸一口气。幸好，跳跳在棒子掉落前伸手抓住了。呼！吓死我了！跳跳在心里嘀咕地说。他鼓起勇气，开始往前跑。虽然雷霆队已经领先，但跳跳本来就很灵活，他在树根间跳来跳去，逐渐追上距离，越跑越顺。交棒给第4棒小峰时，他气喘吁吁地说：“我尽力了。”小峰笑着拍他头：“你做得很好，接下来交给我。”第5章，最后的冲刺。狐狸小峰像箭一样冲出去，他的跑步姿势漂亮又稳定。他努力缩短与雷霆队最后1棒猎豹小花的距离。观众们站起来大喊：“小峰加油！小花也加油！阳光队挺住啊！雷霆队加油！”比赛来到最后10公尺，小花在前，小峰在后，差距越来越近。5公尺，3公尺，1公尺。就在终点前，2人几乎同时冲过线。全场安静了几秒，等裁判宣布结果。裁判看了看照片，判定，宣布雷霆队以及微小的差距获得胜利。雷霆队欢呼起来。阳光队虽然稍微安静，但没有一个人哭。皮皮走上前，拍拍小峰的肩膀说：“小峰，你跑得超棒的，我们真的尽力了。”跳跳接着说：“对啊，我差点掉棒子，是你们帮我重新加油。”珍珍也笑着说：“我们跑完全程，我觉得很棒。”小峰深呼吸，露出笑容：“我们是一个团队，我们一起努力到最后，我为我们骄傲。”这时，快快走过来说：“阳光队，你们真的很厉害，尤其是皮皮，你的起跑速度超快。”皮皮害羞地搔搔头：“谢谢你，也恭喜你们赢了。快快伸出蹄子，明年再一起比吧。”皮皮握住他的蹄子：“好，明年我一定会赢你的。”第6章，颁奖与最棒的收获。虽然阳光队没有拿到第1名，但大会还特别颁给他们一个奖牌——最佳合作精神奖。猫头鹰村长说：“你们在困难时互相帮忙，在失误后重新振作，在输了也保持风度。这样的团队就是森林里最棒的榜样。”阳光队抱成一团，开心地跳来跳去。皮皮心里想：原来比输赢更重要的是一起努力，一起扶持，一起向前跑。那天晚上，森林里所有动物围着萤火唱着歌。皮皮躺在草地上，看着闪烁的星星。他小声地说：“明年我要跟我的队友们跑得更好。”星星在天空闪亮，仿佛在回答他：“加油吧，小兔子皮皮！”小朋友，喜欢今天的故事吗？从这个故事中你学到什么呢？
可以跟爸爸、妈妈还有所有爱你的人分享哦。欢迎订阅或是分享给跟你一样喜欢听故事的朋友哦。这里是海龟故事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，拜拜。